的目睭有看到无？足好看的，一定爱来看。准备。关门家户大众做，财富家庭天顶大。咱咧厝里苦的，钱就有天顶连乱。哈，对了。这是一个就有台湾味的电影，有笑亏，更有目屎。演员阵容很庞大，很坚强，特别是红哥跟郑中英本土戏剧女王之间那种情感连结。有好笑嘛，有趣味嘛，有感动，就是看了就会忍不住落下眼泪。大仙翁啊，是仙翁，盐膏米伫外口看人生，音乐嘛就好听的，音乐好听，啊人的喙水嘛好。嘿嘿嘿，看有保庇哦，有看赚大钱。大仙翁啊，赞！非常推荐给大家，一定要进戏院来支持。各位朋友，观赏这大仙翁啊！你若有来看电影，天公伯啊会知影，啊你若有家捧场，天公伯啊嘛会知影，所以一定要来看大仙翁啊！